I won't wait this time. No, not now, not again, not much longer. Every way words my. Hello, 小伙伴，我是小林。那今天是要来跟大家分享优衣库优系列最新的这个春夏款。这个系列我已经跟大家分享过非常多次了，那小伙伴也对这个系列很熟悉了，这里我就不再做过多的介绍。那如果是第一次看我视频的小伙伴呢，我把我详细的圣诞数据放在这里了，就是你们可以有一个参考。那今天呢，我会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个系列我购入的一些单品，主要是外套、T 恤还有针织衫这一类的。那希望能对想买这个系列的小伙伴有一些帮助。先跟大家分享这次入的一件牛仔外套，就我身上这件，它是优衣库优系列男款的。因为我自己1.68米的身高，穿的是在胯骨下方的这个位置，而且我们女生穿男生的一些衣服的话，就是袖子都会有些长，然后这样卷起来穿呢会更加干净利落一些。搭配方面呢，我这次就在里面搭了也是这次优系列的一个 T 恤，暗红色的，就我自己还蛮喜欢这种复古蓝色跟这个暗红色的这组配色。这次优系列女款的牛仔外套，我个人觉得也是非常好看的，但其实它在秋冬系列的时候就已经出过了，就是跟春夏的这个女款的牛仔外套款式是完全一样的，只是颜色上面有一些小小的区别。那我在秋冬系列的时候呢，就已经入了两件就是不同颜色的这个女装的牛仔外套，所以这次我就没有入了，我把之前入的这个呢再穿上给大家看一下，跟男款的这个牛仔外套就是对比一下。女款呢是有两个口袋在下方的这个位置，我长度呢就是我穿正好是在胯骨的这个位置。那如果是1.63米以下的小伙伴呢，其实我更推荐你们买女款的。男款呢，因为它袖子啊，然后肩部以及长度比较长，可能会有撑不起来，显得比较拖沓的这个问题。优系列 T 恤呢是我每年都必入的，就去年买了几个颜色，使用率都非常高。今年我又买了三个颜色，除了身上这件暗红色的，我还买了驼色和黄色的。先说一下，就是它跟去年的这个区别，其实质感，然后版型、面料什么的都没有太大一个区别，就是唯一一个小小区别就是领口，今年的这个领口开的会更加小一些，领口开的比较小，可能对上半身很丰满的小伙伴不是特别友好。那如果是上半身比较丰满的小伙伴，可以去试一下它今年出的那个休闲款的 T 恤。就我当时只是看了一下，摸了一下它那个面料，它跟那个男款 T 恤的面料是基本上是一样的。我自己并不是特别喜欢那种质感的面料，所以我就没有入。那如果说有现在正在看我视频的小伙伴试过那一款 T 恤呢，就可以在弹幕里面分享一下，就是那个穿上去领口的大小啊，就是上身的效果怎么样，就也可以给其他小伙伴有些参考。这次入的唯一一件针织衫，这个款式呢在去年的春夏系里面是没有的，然后我是选了这个驼色和黑色的，另外它还有一个绿色的，那个绿色的饱和度和明度都比较高，所以对肤色的要求也是比较高的。那如果是冷白皮的妹子的话可以驾驭那个，那如果是像我一样就是鲜黄的皮肤的话，还是驼色和黑色会比较保险一些。这件它整个的款式都比较简洁，就是整个设计亮点呢是在袖子上，它是这样一个羊腿袖的，所以我觉得就是搭配方面的夏装尽量选简单一点，在春天直接这样单穿这件就非常好看了。那如果说硬是要搭外套的话，也要选那种袖子部分有廓形的外套，因为它里面的这个袖子是有廓形的，如果选比较窄的话，可能会肩部后背这里鼓起来，然后以及袖子部分也是不服帖的。这件外套是我当时看 lookbook 的时候呢就一眼看中的，然后我选了这个驼色，其实它那个藏蓝色就是模特有拿它来搭配也是蛮好看的，但因为我已经有比较多的一个藏蓝色外套了，所以就选了这个驼色的。版型呢就是一个廓形的版型，有点像西装外套的一个款式。长度呢我穿是在膝盖下方的这个位置。这里是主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外套的搭配，因为它是有廓形的，然后袖冷部分也是比较宽，所以非常的好去做叠穿。比如像我今天就是我主要是做一个白色系跟驼色系的一个搭配，但如果说只是里面穿一个驼色系，然后不加这个衬衫的话，它就会没有层次感。就是我也把这个对比的放在这边，大家可以看，就是会显得比较暗沉，外面叠了一个白色的衬衫，就会整个提亮，然后也增加整个搭配的一个层次感，就是效果会更好一些。OK， 那我今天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对现在想买优系列的小伙伴有一些参考。那如果大家喜欢这期的